微软 Teams 作为全球领先的企业协作平台，用户规模已突破2.8亿，覆盖180多个国家，是跨国沟通与办公的核心工具。对想触达全球用户的企业来说，这款群发系统堪称福音。获客成本低到极致，多线程协议批量登录账号，单账号成本仅0.02元，哪怕反复覆盖一个国家用户，成本几乎可忽略。系统自带自动化多线程协议筛号，精准定位活跃用户，200线程并发的批量私信功能，日均发送轻松破10万。自动化批量拉群更让运营效率飙升，用极低投入撬动全球市场，成为高效获客的不二之选。